八仔意外发现书呆子马丁开上了超酷的收割机，这也太过分了吧！作为春田小学的风云人物，他可不能被比下去。八仔从马丁口中得知，他是加入了一个青年组织，经常会参与一些农场的劳动。我怎么感觉这是免费的劳工呢？孩子们之间一旦攀比起来，可不会计算利益得失的。于是八仔也加入了组织。男孩们喜欢大型机械，也许是刻在骨子里的。大人们眼中的工作，在八仔看来简直就是做游戏。这个大玩具也太爽了吧！在忙完农场的工作后，农场主决定继续白嫖免费的劳动力。下一项工作是各自挑选一头小牛，孩子们需要通过自己的努力让牛长得更强壮，最后他会评选出优胜者。孩子们一听有比赛就来了兴趣，尼尔森抢先下手，他挑选了一头最强壮的。这头牛还真是有反骨，就是他了。很快的，孩子们都选好了牛，结果八仔姗姗来迟，最后只剩下了一头瘦弱的小牛犊。这个小家伙真是弱爆了，看来他和这次比赛的冠军是无缘了。就在八仔失落的时候，遇到了一个叫做玛丽的女孩，她见八仔不会养牛，主动的过来帮忙，这让八仔作为男孩的自尊心受到了打击。这件事很简单，他自己就能做。对孩子来说，被争抢的玩具才是好玩具。八仔现在的心态就是这样，当小牛没人要的时候，自己也不在乎，可当有争夺者出现，那这小牛犊就是宝贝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八仔每天早出晚归，尽心尽力地照顾瘦弱的小牛，就像对待自己的孩子一样。渐渐的，小牛也逐渐强壮了起来，就连尼尔森的牛也落了下风。经过这段时间的努力，八仔终于获得了比赛的胜利，他的牛是世界上最好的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丽莎告知了一个遗憾的消息，之后小牛会被送进饲养场，然后等长大之后再送进屠宰场。八仔被这个真相给震惊了，原来赢得这个比赛就意味着更快的死亡。八仔对小牛的命运很担心，想到以后会成为人类的盘中餐，总感觉于心不忍。他们能不能把小牛买回来养？马吉听到这个要求也很难过，一头获奖的牛要好几千美金呢，他们根本负担不起。八仔对小牛的爱无法割舍，就连晚上睡觉的时候也辗转难眠，仿佛小牛的叫声就在耳边。丽莎听到动静后过来查看，八仔这才说出了心中的烦恼。丽莎安慰，你听到的声音是心中的良知，他在呼唤你不要再吃肉了。八仔犹如抓住了救命稻草，如果上天真能救小牛，他就发誓以后不再吃肉了。 Anguished Animals 3? That wasn't my conscience mooing, it was... Alright, so I put that there to get you to stop eating me. 为了拯救小牛，八仔和丽莎决定去饲养场偷回来。在动物保护主义者的帮助下，他们成功的潜入了进去。这里的一幕幕让人震撼，为了节省空间，动物们被限制在很小的地方，这样不仅可以降低成本，还能减少它们运动的消耗，可以更快的长肉。就在他到处寻找的时候，听到声音的小牛突然钻了出来，不过身形已经长大了好几倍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丽莎解释，这是因为他们的食物里充满了激素。八仔可管不了这么多了，他今天就要把深爱的小牛带走。That was a practice kill. 八仔带着小牛离开了饲养场，不过现在应该去哪里又成了问题，看来只能去找之前认识的朋友玛丽了，希望他们家可以收留小牛。玛丽的爸爸在知道这件事后很兴奋，因为送牛在他们的传统里就是求婚。八仔对这件事有点懵，他只有十岁啊，怎么能结婚呢？可这时看着幸福生活当中的小牛，八仔又纠结起来，为了爱他只能牺牲自己，同意和玛丽结婚。鲜花、乐队、宾客准备就绪，婚礼即将开始。八仔虽然心有不甘，但是现在也已经没了退路。I do. 就在这时，马吉突然赶到了。八仔还是一个玩摇摇车的宝宝，怎么可以结婚呢？八仔想要解释，可马吉安慰他已经想到了救小牛的办法。原来胡木和马吉早有计划，胡木伪装成牛被抓回去，而马杰则偷偷地把小牛带走，最后送上飞往印度的飞机。在那里，小牛将受到神一样的膜拜。八仔虽然心中不舍，但知道这是最好的选择。事情终于告一段落了，他们也该回去把侯默救出来了。马杰拿起手机一看，很疑惑，侯默为什么要发400多条短信呢？ Ready for pick up! I'm a human being! Let me go!
好在最后关头马季赶到了，侯默对于这次的事儿后怕不已，他决定以后不再吃肉了。只有周五的时候吃一点鱼肉、鸡肉、汉堡、小牛肉，还有冬天可以吃一点鹿肉。侯默虽然没有改变吃肉，但是丽莎看到这样的改变也很感动。